踩单车要注意安全，穿戴头盔、防护装备同鲜色嘅服饰，检查单车，遵守交通规则。踩单车时要量力而为，注意车速，千祈唔好左穿右插，否则容易发生意外。注意行人，保持安全距离，开住车头白灯同车尾红灯，千祈唔好喺行人路上踩单车啊！记得注意安全。